2.4万亿巨债，160万套烂尾楼，这是恒大给时代留下的2个狰狞数字。一个地产公司究竟如何在短短10余年间堆起这枚社会核弹？是谁在背后摇旗呐喊？谁又在台前偷天换日？又是谁在刀尖上翩翩起舞？而那个赌徒又是如何将所有人捆上这辆狂飙的战车的？2017年12月，深圳恒大总部，一份红头文件像深水炸弹一般，瞬间在中国金融圈引爆，聘任任泽平同志为恒大集团首席经济学家兼恒大经济研究院院长，薪资核定为125万元每月，1500万的年薪，在那个地产黄金时代的余晖里，不仅是一个学者的身价标尺，更是一场精心排演的权力加冕仪式。当时的许家印正坐在2900亿身家的首富宝座上，看着恒大那如怪兽般膨胀的5000亿年销售额，以及背后那令人眩晕的1.5万亿负债。许老板急需一种东西来填补内心的不安，那便是来自体制的认可与学术的加持。任泽平的出身极其显赫，他曾身处权力中枢的智囊机构，参与过国家级宏观方案的起草。2014年辞职下海后，他精准预言了那一年的大牛市，从此从书斋里的研究员一跃成为资本市场的网红经济学家。在许家印这位擅长宏大叙事的草莽英雄眼中，任泽平身上那层闪烁着光芒的学术圣衣，是恒大走向多元化豪赌最完美的背书。许老板买的不仅是任泽平的脑子，更是他的解读权，一种能将野蛮生长式的盲目扩张翻译成国家战略高度下长远布局的能力。这场入职本质上是资本对学者的一次高价收买，是一场极其隐蔽的认知套利。任泽平入职后，迅速在北京成立了恒大经济研究院。次年，随着《新周期》一书的横空出世，他开始为恒大那台已经失控的战车打造一套完整的避险逻辑。他在书中极力鼓吹，中国经济正处于增速换挡的新周期起点，虽然速度慢了，但行业内的差生正在被淘汰，剩下的优等生将重新掌握定价权。这套理论对于当时的恒大来说，简直是完美的免罪符。如果新周期真的存在，那么此时的疯狂借钱拿地、跨界造车就不是在作死，而是具备战略前瞻的优等生在提前入场。这种学术上的迷魂药，让原本该在调控风暴中减速的恒大，反而产生了一种自己正在顺应历史的幻觉。然而，现实是残酷的，此时的国家政策以定调房住不炒、去杠杆的铁锤正渐次落下。作为高级专家，任泽平不会不懂。据后来他自己回忆，2018年初，在一次内部会议上，他明确提出了降负债防风险的建言，并对恒大当时那种毫无章法的多元化扩张表示了异议。然而他的意见不仅未被采纳，反而被许老板当众批评为格局不够，认识不到公司的重大战略。那一刻，人大专家或许已经悟透，在恒大这个帝国里，只有唯一的真神，所有的专家都只是神像前的装饰罢了。老板不需要病历表，他只需要一支又一支强效的兴奋剂。于是，一份又一份的研报被恒大经济研究院炮制出来，集团要加杠杆，他高呼，长期看中国城镇化率还有10-20个百分点的提升空间，城镇住房并不存在总量过剩问题。恒大在大肆囤地，他反复强调中国进入城市群都市圈发展阶段，暗示核心城市和都市圈周边的3、4线城市仍有增长潜力。许老板要造车，他组织团队论证发展新能源汽车是战略性机遇。他给许家印提供了一套20年的宏大叙事，将恒大要面对的6个月风险麻醉于虚无。那几年，只要任泽平出来讲话，大家就会觉得恒大不仅有钱，还有高度。千千万万的购房者、投资者也被他这套气势磅礴的叙事忽悠进那座美丽却摇摇欲坠的大厦里。2021年3月，大厦将倾，任泽平轻飘飘留下一句“道不同不相为谋”，宣布辞职。在他履职的3年中，恒大集团负债的扩张速度达到了顶峰。那时的恒大已经在他参与配置的迷魂药中病入膏肓。4个月后，恒大债务违约，暴雷声震天动地。任泽平后来多次公开回应，声称自己从未参与恒大销售，早就劝过许家印，但舆论并不买账。他依然活跃在社交媒体上，依然是网红经济学家。只是那1500万的年薪和那座2万亿废墟之间，永远横着一个无法回避的问题：当你说出那些城镇化空间大、住房不过剩的预言时，你自己到底是真的相信它，
还是在拿它卖钱。2007年，恒大正处于第一次冲击香港上市的生死关头。在深圳的一场酒局里，许家印遇到了当时在中信华南集团任职的夏海军。时年43岁的夏海军是正牌的产业经济学博士，在一群包工头出身的土老板中，他的简历极为光鲜。当时的恒大在国际投行眼中还是一家带着浓重草莽气息的地方房企，只会高喊大干快上。许家印深知，要让傲慢的全球资本买单，他需要一张最完美的精英面具。为此，许家印拿出了三顾茅庐的诚意，给出了一个江湖气十足的承诺：你来了先做副主席，如果有能力，3个月后总裁的位置就是你的。3个月后，夏海军果然准时坐上了那把椅子，成了恒大的002号。此后15年，尽管恒大高管如走马灯般更替，他始终稳如泰山。在这个一言堂的帝国里，他是唯一能让许家印礼敬有加，甚至拥有先斩后奏特权的人。而作为回报，他拿走了高达2.7亿元的惊人年薪。许老板之所以如此看重他，得益于他强大的执行力和过硬的腾挪本领。夏海军在恒大的第一个腾挪是身份的转移。对内，他将许家印那种车间主任式的狂热转化为冰冷的 KPI， 搞出了一套令业界胆寒的36915模式：3个月开工，6个月开盘，9个月回笼资金，15个月交楼。对外，他西装革履，用流利的术语和金融逻辑，把恒大的高负债模式翻译成了国际投资者爱听的高增长模型。他不仅是恒大的执行中枢，更是许家印的杨麦克。他在中环的金融丛林里纵横捭阖，让全世界相信恒大是一家由现代精英科学治理的国际企业。这种身份的错位，为恒大赢得了极其危险的信用红利。然而，在精英面具之下，夏海军主导了中国商业史上最惊人的数字炼金术。到2026年尘埃落定时，证据揭开了那个毛骨悚然的事实：在2019年和2020年，恒大虚增收入5641亿元，虚增利润920亿元。夏海军作为总操盘手，利用会计准则的漏洞玩弄提前确认收入的魔术，房子还没封顶，利润就已经计入报表。这种造假是为了给那套高增长模型圆谎填坑。夏海军深知数字背后是万丈深渊，这套玩法后来甚至发展到公然修改系统、篡改交楼时间、伪造业主签字的地步。他选择将财务准则变成绞肉机的刀片，每虚构1分利润，就为帝国多换回1分带血的筹码。夏海军的第二个腾挪是平台的壳游戏。当房地产主业融资受限，他展现了顶级经理人的专业，主导恒大物业、恒大健康拆分上市，甚至将后来沦为笑谈的恒大汽车也推上了港股。这是一种典型的资产左手换右手，在主业枯竭的情况下，他通过这些所谓的新赛道，凭空创造出数千亿的估值泡沫，源源不断地把投资人的钱圈进来。他让外界产生一种恒大已经转型成功的错觉，而这些空壳上市公司又成了帝国继续质押续命的燃料。更无耻的腾挪发生在美元债的围猎中。2019年，夏海军主导发行了利率高达10.5%的短期美元债，而他与许家印则通过家族信托大肆买入。这已经不是融资，而是一场利用公司信用对公款的隐秘搬运，投资人的钱就这样以利息的方式流向个人私囊。这是在巨轮沉没前，疯狂地将黄金搬往个人的救生艇。作为这艘巨轮的大副，夏海军早就嗅到了腐烂的气息。他早已规划好了外籍身份，并将大量财产转到妻子名下。恒大暴雷前几个月，他开始精准地按下卖出键，将恒大物业、恒大汽车、房车保等股票全部卖出。同时，他还清仓了公司债券，并赎回了自己的全部理财产品，总共套现11.87亿元。也就是说，他这个泡沫制造者亲手把自己包装出来的所谓优质资产抛售给了市场，然后在泡沫破裂前第一个跳出了游戏。2022年7月，当恒大物业134亿元的担保丑闻爆出，他以承担责任为名，顺水推舟辞职，从此人间蒸发。如果说任泽平的闹剧在于知识分子的虚荣与异化，那么夏海军的恶则代表了最可怕的专业之恶。他没有情怀，没有操守，只有对规则的解构和对利益的算计。他不是赌徒，他是那个负责给赌徒修补发牌机，并在赌局崩盘前带走所有抽头的人。
2025年，清盘人终于揭晓了他的行踪。他藏身于美国加州尔湾，与12岁的儿子同住，过着隐秘而奢华的生活。他的前妻在美国持有价值2400万美元的资产，而这仅仅是冰山一角。他在恒大盘踞15年，仅薪资就拿走了16.38亿元。2025年8月，香港高等法院批准了对夏海军家族全球资产冻结令。然而，面对早已转移到层层信托后的财富，这注定是一场漫长且极其复杂的跨国法律博弈。夏海军制造了泡沫，卖掉了泡沫，也卖掉了自己的灵魂，还是说他根本就没有灵魂？2016年9月，杭州西子湖畔，最忆是杭州的乐声在水面上荡漾。这是国家级的舞台，全球瞩目的时刻。舞台中央，白珊珊率领着一众舞者在春江花月夜中翩翩起舞。这支舞蹈队有一个特殊的身份——恒大民族歌舞团。一个地产公司养的歌舞团，凭什么登上 G20 舞台？答案不在舞台上，在舞台背后。恒大歌舞团正式运作于2011年，是许家印亲自督建的亲军。选拔标准极其严苛，年龄20岁以下，身高1.7米以上，必须是民族舞名校科班出身，且最终录取需由许老板亲自面审。后来当上团长的白珊珊，就是在这个时期脱颖而出，成为了这支顶级公关团队的灵魂。在许老板看来，白珊珊不仅是一个舞者，更是他手里最昂贵也最隐秘的一块敲门砖。许家印从不掩饰养这支队伍的目的，在他那套生意经里，饭桌上的觥筹交错太俗，金钱的直接往来太显，唯有艺术可以消解权力的冰冷。他花下血本，把白珊珊送上最顶级的舞台——元首峰会、国际高峰论坛、央视春晚、5个1工程奖。这套履历放在任何人身上都足够耀眼，而许老板要的就是这份耀眼。他用主旋律包装歌舞团，用国家舞台的光环为自己镀金。这是一种强烈的权力隐喻。一个能把歌舞团搞到国家级水平，能频繁出入体制内高级场合的企业，其背后究竟有着怎样深不可测的背景呢？这种浮想联翩，就是许家印梦寐以求的安全感和保护色。它让恒大能以最低的成本撬动土地资源，能让金融机构在疑虑重重时依然闭着眼签下合同。当万达还在砸钱请明星搞万达之夜，当无数开发商还在搞低端的夜总会公关，许老板早就不在一个 level 了。在恒大总部神秘的42楼，他不仅能安排光环重重的歌舞团跳牡丹送助兴，还能让荣誉加身的白珊珊们直接贴身接待。这种公关极为高明，原本冰冷的利益关系就这样夹杂着权力的幻想和原始的冲动，被包装成了一种充满品味的文化交流。2016年恒大20周年晚会上，白珊珊站上 C 位，激动地连说了7个感恩。懂得感恩是成功最基本的前提，这是他对许老板的效忠宣言。凭着这份忠诚，他接任歌舞团团长，有传言年薪达到900万，住深圳湾1号过亿豪宅。他的艺术成就是真的，带领团队拿过国家级金奖，登上春晚。但同样真实的是，他的每一次登台都在为许家印的帝国镀金。2018年，恒大的拿地均价只有1666元，而同样在3、4线城市发展的碧桂园却达到了2375元，是恒大的1.42倍。当马云在酒桌上稀里糊涂投下12亿，当张近东在200亿的交杯酒中赔掉身价，白珊珊领衔的歌舞生平，本质上是这场迷魂阵里的乡情。2020年，恒大流动性危机已现，员工工资都发不出来了，但歌舞团的演出一天没停，全球巡演，高调亮相。这是许家印最后的救命稻草。只要白珊珊还在跳舞，债权人就觉得他没穷到那个份上，银行就觉得他还有腾挪空间。2022年，当成千上万的购房者在烂尾楼前哭泣时，白珊珊依然在舞台上领舞。她的舞步成了掩盖帝国裂缝的最后一道油漆。然而，油漆终究无法粘合地基的塌陷。2023年9月，许家印被采取强制措施，一夜之间，白珊珊成了全民公敌。谣言铺天盖地，年薪900万的二太太，许家印的贴身用品。这时候，对大众来说，真实性已经不重要了。许家印抓了，夏海军逃了，任泽平撤了，只有他还能被揪住。美貌、高薪、豪宅，每一条都踩中公众敏感神经。他成了恒大腐败帝国最显眼的祭品。1个月后，
白珊珊发布视频回应，她说自己只是一个普通的舞蹈从业者，从未做过与工作无关的事，房子、车子、工资都有备案，假的真不了，真的也假不了。视频中她眼圈泛红，努力保持镇定。然而，她可以澄清谣言，却无法回答那个更深的问题：她那合法的光鲜生活究竟从哪里来？风波过后，白珊珊注销社交媒体，彻底消失。网传她嫁给了澳门开发商，这恐怕是她最好的结局了。白珊珊没有签过虚假报表，没有操纵过资本，但她的艺术成就、天价年薪、舞台高光，都在为一座罪恶的帝国充当遮羞布。她是清醒的共谋，她在帝国的刀尖上起舞，用恒大从投资者和购房者身上骗来的血汗钱过上奢侈生活。当帝国崩盘，也就必然要遭到大众的道德审判。网暴未必有理，但反噬是他的宿命。在恒大尚未崩塌的那些年，如果你有机会翻开一份内部刊传的《恒大报》，你会产生一种身处帝国权力中心的错觉。每一期的头版头条永远是那个系着爱马仕、西装笔挺的人，他在会见官员，他在接见外宾，他在视察工地。这种极致的一言堂，不仅是权力的展示，更是掠夺的伏笔。我们曾经做过一期视频，万科溃败的4张面孔。如果说万科的溃败是因为股东缺位，导致职业经理人用地下持股体系偷空了家底，那么恒大的逻辑则完全不同。作为创始人和占股超70%的大股东，许家印不需要偷，他是在用一种更暴力的方式，用公司的信用将社会财富装进家族的口袋。要看清这2.4万亿巨债的本质，就得拆解许家印那套大到不能倒的玩法。早在2004年，恒大就定下了超前布局3、4线城市的策略，用同一张设计图造出的房子，像工业品一样复制到全国。这精准击中了地方的痛点，那些经济滞后、财政薄弱的城市，太需要一家名企来带动就业、拉升地价了。许老板把项目包装成宏大的造城计划，打出合作共赢的旗号，这成了地方无法拒绝的诱惑。他用政绩当诱饵，以极低成本撬动了巨量土地。他心里清楚，恒大越大，地方就越输不起，一旦停工，威胁的是财政、就业与稳定。于是地方与银行就这样被捆上了战车，即便察觉到风险，也只能选择继续给许老板递刀子。为了把盘子铺到极限，许家印开始疯狂向供应链借钱。他给供应商开商业承兑汇票，告诉供应商：“你先干活，1年后我再给钱。”这本质上是规模巨大的无息贷款。从2016年起，恒大基本不再付现款，只开商票。由于业务规模太大，供应商想要生存就只能饮鸩止渴。到2020年底，恒大商票累计约2057亿元，超过了后面16家房企的总和。2.3万家企业被绑在这张纸片上。到了2021年，这些白条的贴现率飙涨到了55%，意味着100块的恒大商票在市场上只值45块。当链条断裂，无数中小企业在那一瞬间陷入困境。这还仅仅是冰山一角。许家印随后把目光转向了金融机构与公众的钱包。2015年成立的恒大财富，以年化8%到12%的高收益为诱饵，威逼利诱员工、供应商和业主购买这些非法的理财产品。与此同时，他开始渗透正规金融体系。2016年起，恒大通过入主盛京银行，将其沦为私人钱库，关联风险敞口一度超过1500亿元。又通过恒大人寿疯狂销售万能险，将保费源源不断注入恒大系统。就这样，一张横跨地产、理财、银行、保险的吸血网络铺设完成。所有渠道吸纳的资金都被汇入许家印的统一调度池，用银行的钱还理财的息，用理财的钱填保险的窟窿，用保险的钱去买地。只要地价涨，故事就能继续讲，新钱就会继续来。只是没有人想过，当这口承载了所有人的铁锅破裂时，会是怎样的灭顶之灾。许家印心里一直有一个信念，大到不能倒。恒大直接雇佣了10几万员工，关联了超2.3万家供应商，影响了数百万购房者，拖欠了上千家金融机构的贷款。如果恒大倒下，多少工人会失业，多少地方会财政吃紧，多少银行会形成坏账。他认为这个系统已经承受不起恒大倒下的代价。他以为绑架可以换来安全，却不知道当人质太多，绑匪自己也会被压死。
随着债务雪球滚到利息支出每年就高达900亿的规模，许家印的赌局彻底演变成了庞氏骗局。为了维持信用，他必须制造更大的泡沫，于是有了恒大汽车、恒大冰泉和海花岛。这些投资并非为了转型，而是为了给债权人画饼，证明自己还有未来。他需要任泽平用新周期粉饰太平，需要夏海军用财务炼金术掩盖黑洞，需要白珊珊用歌舞升平维持体面。在他的逻辑里，所有人，甚至连恒大本身，都只是他赌桌上的筹码。在最荒诞的暴雷前夜，许家印主导了一场史无前例的老板掏空公司的大戏。他通过高额分红，将银行贷款、供应商货款和购房者的血汗钱，通过利润分配的名义，合法地洗进了许氏家族的海外信托。他套现了500亿，却留下了2.4万亿的废墟。赌徒最可怕的幻觉是相信自己能永远赌下去。2016年房住不炒定调，2020年3道红线出台，许老板依然在赌政策会放松，直到商票逾期、理财暴雷，他才绝望地发现他的赌桌已被收走。他以为的大到不能倒，在天文数字般的债务面前变成了大到不能救。2026年4月，深圳中院的被告席上，68岁的许家印低垂着头，面对非法吸收公众存款、集资诈骗等8项重罪指控，机械地念出了认罪悔罪4个字。从腰缠爱马仕、春风满面的中国首富，到身陷囹圄的阶下囚，许家印用他的一生为那个狂飙突进的地产时代画上了一个最惨烈也最讽刺的句号。